起来关心，今年一月因为脑压过高出血紧急住院做手术的艺人纳豆，今天上午有消息传出他已经出院了，但纳豆本人跟经纪人都没有回复媒体的讯息。他的舅舅也是新北市长侯友宜否认这项传言，表示纳豆还没有出院，还在复健，但过程一切顺利。纳豆的女友也在今天白色情人节晒出了最新的合照，只见小两口彼此躺在床上，还摆出了俏皮的表情，这也是纳豆挂病号之后的近照首次曝光。因为手术住院一阵子的艺人纳豆，他的女友在白色情人节这一天晒出了最新合照，只见纳豆剃了平头，笑得灿烂，下一张小两口彼此躺在床上，还摆出俏皮表情，这也是纳豆挂病号后近照首次曝光。14号上午更一度传出纳豆已经出院，对此纳豆本人和经纪人都没有回复媒体讯息，倒是他的舅舅也是新北市长侯友宜则否认这项传言。纳豆目前还在复健当中，他还没出院，那复健的过程一切还是在进行中。艺人纳豆今年一月因为脑压过高出血紧急住院，进行脑部引流手术，2月7号又进行脑室腹腔引流手术。日前纳豆女友依依透露，纳豆可以下床走路吃饭，唯独右半身因为开刀的关系需要花时间复健。至于纳豆好友安心雅日前也提到纳豆手术后的状况，复原的状况是一直持续在进步当中，所以就是在让他好好的休养。一般脑中风会影响肢体能力，因为脑部可能受损，认知与语言能力也可能受到影响，必须透过物理和职能治疗。医师表示复健之路可能会很漫长，都是要数个月到半年以上，甚至有的病人要复健到接近快一年的时间。还是很重要，就是不要让他再出血再中风。像是饮食作息不正常，压力过大，都是诱发脑中风的原因，尤其中年以后的男性更是好发族群。现在粉丝就盼望纳豆早日康复，重回荧光幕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